公司内的法律它肯定不能大于我们国家的法律嘛。第一个，员工加不加班是员工的自由，公司是没有权利强制的。第二点呢，是它这个里面说给这个餐补，这个也是不符合加班费的法定标准的。第三点呢，是公司的这个乐捐的制度，这个也是相当于是一种罚款。罚款的话，这个权利是专属于行政机关的，公司呢就是一个普通的民事主体，没有这个行政罚款的权利。员工是可以以这个理由解除劳动合同并且获得补偿金的。